多元微分学在几何中的应用啊，下一小节。首先看一看空间曲线的切线和法平面，是吧？大家还记得吧？咱们在那个上一章就是向量代数与空间解析几何，最后我们讲到了曲线和曲面，对吧？下面我们来看一下，首先怎么求空间曲线的切线和法平面。那么当然我们首先呢要来看一下这个定义，对吧？这个定义，假设 M0 一个定点，显然是个定点， MX M 另外一个点 M， 对吧？坐标呢分别是 X0 Y0 Z0 和 XYC， 一个定点一个动点，是空间曲线伽马上的点。伽马上啊有两点，曲线上有两点，一个点是定的，一个点其实是将是动的啊。显然 M0 是定的，请看我在这儿画了这张图了。 M0 M 好，那么把这两点连起来就会有一条线，有一条直线，对吧？好，这条我们把它叫做格线，格线啊。当 M 沿曲线趋向于 M0 的时候，就这个点啊在这个红色的曲线上，哎，慢慢移动慢慢移动，趋向于 M0， 那么这条格线显然就会动了，这条格线就会动了，是吧？格线就会动了啊。那么动到最后，好，当然两点重合了，那么也就是这样动动动动，最后沿到动到当 M 到和 M0 重合的时候，那么怎么样，这个这条格线啊就有一个极限位置，对吧？格线 M0M 趋向于极限位置，这个时候的位置，这条曲线呢，请注意，实际上在这个 M0 和 M0 M0 和 M 重合了嘛，其实这条这格线已经画没有格线了，只有一个点了嘛，对吧？两个没有两个点了，只有一个点了。那么最后这个时候的这个极限位置的这条直线，我们就把它叫做切线啊，把它叫切线。啊，大家可以看，你看这个点慢慢的移动移动移到这儿，那么大家可以想象一下，这条蓝色的曲线怎么样，就会慢慢的旋转旋转，最后到达一个极限位置。极限位置，这一条极限位置就是切线，对吧？我相信大家呢，这个概念跟我们或者说以前的一种直观上的一种想象或者理解，你猜想，哎，它大概就应该这样，对吧？就应该这样。那么请注意，咱们中学里学过圆的切线，肯定学过的。那你说怎么说呢？啊，是一个焦点，两个焦点，对吧？什么？对吧？但是这个为什么不用这个圆那个时候这种一个焦点两个焦点这种呢？对吧？请注意这个，因为现在这个曲线怎么样，形状说不清楚，很可能是很一般了，对吧？这么一个曲线，那你说，哎，一个焦点的时候是切线，那这个这算不算切线呢？那是要俩焦点了，对吧？说不定还出来三个焦点都有可能，所以咱们不能说一个焦点就是切线了，对吧？所以要用这样一个概念。那么法平面什么玩意儿呢？当然了，这很容易理解了。切线有了，法平面显然是过这一点怎么样？与切线垂直的那个平面，对吧？过 M0， 与切线垂直的那个平面，称为这个曲线在这一点的法平面啊，法平面。第二，怎么求呢？这个切线方程怎么求呢？那请大家回想一下了，一条直线咱们要写出直线来需要什么？当然你得给我个点，点线当然告诉你在哪个点叫你求切线，点肯定有的，方向怎么求呢？对吧？还要一个方向，这个方向叫什么？叫切方向。怎么求呢？太容易了。为什么太容易了？前面告诉你的切线是怎么来的，格线的极限。假定参数方程你给我了是 xt yt ct， 好，那么
这两个点呢，一个是 M0， 一个是 M。 那么如果我们把参数对应本来一个在参数在 T0， 后来那个参数在 T0 加德尔塔 T， 对吧？好了，那么格线的方向向量是谁？就是原来在哪儿？在 XT0， 现在跑哪儿去了？现在到 XT0 加德尔塔 T， 没错吧？那原来是 T0， 后来到 T0 加德尔塔 T。 XY 呢，当然也同样， YT0 到 YT0 加德尔塔 T， C 也同样，本来在 T0， T0 加德尔塔 T。 哦，所以这个 M0 到 M 啊，这个向量是谁呢？向量就是本来是 M0， 本来是 M， 那就是原来的到原来坐标是 X0 Y0 C0， 后来的那个坐标减去前面的坐标。好了，那后原来的 X 在这儿，后来它往到这去，这俩一减 Delta X， 这俩一减 Delta Y， 这俩一减 Delta C， 不就算吗？格线的方向就是这个，切线方向什么？这个方向求极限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们发想求极限呢，咱们一想一求呢，出现出问题了。那求极限就是 delta t 趋零了，增量这个增加的 t 的增量越来越小了，趋零嘛，好，这玩意趋零，这个就趋它了，这趋它了，这趋它了， delta x 怎么样？趋零了。第二块 y 怎么样？趋零了。第二十一趋零了，一求求出零了，零向量，那不行。零向量是个方向怎么样？任意的方向。那你给我一零向量，这你等于没求出方向来，那不行。哎，那就想想办法了。很好办，它怎么样？你猜，你看我在干什么？你猜 ？You guess。你想我在干什么？我想干什么？我除了以后这两个方向相同不相同啊？相同不相同？相同，对吧？哎，我成了一个相同的常数嘛，或者相同数嘛。向量是这个向量和原来的向量同方向的，但是有什么好处？求极限不等于零了，对吧？上面那个向量求极限等于零，好，它求极限 ，delta t 趋零。那第一个谁 ？x 对 t 的导数。第二个谁 ？y 对 t 的导数。第三个谁 ？c 对 t 的导数。当然在 T0 这一点的导数，那不就完了吗？请注意，这就是切线方向嘛，格线的极限方向嘛，切线方向，这样我们就求出来了。你看本来是这个方向，我们用它，因为它求极限不好弄，求出来差零，我们没有用平行方向，跟它一样的还是个方向，但是它趋零就好了，出来这个导出切向量，切线方向的向量就有了啊，切线方向向量好了，那就解决问题了，有点了，有切方向了，方程出来了啊。最后我们得到这个曲线在点 x0 y0 z0 它的切线方程怎么样？标准式方程，分值 x 减 x0， y 减 y0， z 减 z0， 这个是个联列的等式分母，x 一撇 ，y 一撇 ，c 一撇，在零 t 零点的值。好，那么法平面当然也就有了，因为切线的方切向量的
其实就是法平面的法向量，对不对？因为你这个法平面和切线垂直的嘛，法平面和切线垂直的，所以切线的方向就是这个平面的法方向，马上写出来了，是吧？马上就写出这个法方程，点发射方程，对吧？点 x 零 y 零 c 零，方向 x 一撇 ，y 一撇 ，c 一撇，在 t 零点啊值。那么有一点注意一下，注意一点啊，将来有的时候我们有用这个法方向，有的时候咱们还用有下面这个链，用什么呢？看一看，由于啊 dx dy dt 这是什么？那个微分，微分的三个那个 dx dy dt 对吧？如果是个三元函数，那个微分正好等于三个 导数乘上 dt， 没错吧？你看 dx 是 x 一撇乘 dt，dy 是 y 一撇乘 dt，dz 是 c 一撇乘 dt。哎，这正好这个，把 dt 写到外边提出来，请注意，这不就是个这？请注意，这是一个，这是一个向量，这是一个数，数乘向量，数乘向量和向量怎么样？同方向的，所以它和谁同方向？x 一撇 y 一撇 c 一撇，请注意它就是切向量方向，所以 dx dy dz 也是缺线的切向量方向，一样的，也是个方向，要注意这个是有的时候挺有用的啊，有用。当然我们 大部分的时候可能记住是 x 一撇 y 一撇 c 一撇，但是有的时候用这个有的时候也有方便的地方啊。那么两元的情况层面就 dx dy 了啊，这我们不说了。好，那么下面呢就来做题目了。哎呀，这个题目当然也非常容易啊，这节课咱们的内容都是非常容易的。求曲线在相于 t 等于零处的切线和法平面，很简单，点告诉你了 t 等于零这一点，当然 t 等于零这坐标的会有，我们缺什么？缺切向量。好，切向量那就谁 x 一撇就是 tau， 如果写的清楚就 tau， tau 是谁？ x 一撇 y 一撇 c 一撇，三个导数，第一个对 t 的导数啊，第一个 x 对 x 对 t 的导数 ，et 求导数还是 et， 第二个函数 cosine t 不动，然后et 不动 ，cosine t 求导数负 sine t。好，第一个变量求完了，第一个，第一个坐标对 t 求好导数了。第二个 ，et 的导数还是 et， 谁不动 ？sine t 不动。好，然后 et 不动了 ，sine t 求导数 cosine t。好 ，cosine t 把 et 提出来 ，cosine t。第三个。两倍的 et 求导数，对 t 还是两倍的 et， 哎，这就是切向量，任何一点的切向量。好，如果 t 等于零，好，那就是 tau， 在 t 等于零的时候，好像我们这样写 ，t 等于零时 ，tau 等于多少呢 ？tau 等于 t 等于零带进去，这个一，这是一减零，好，第一项就是一。第二项一，这项零，这项又是一啊，又来一个一。第三项二，啊，一一二，没错吧？好，这个点 M 零，点 M 零，对吧 ？M 零就是实际上就是 t 等于零的时候了，那等于都是多少呢 ？t 等于零时候 ，x 一 ，y 零，对吧？一 sin t 嘛是零。C 二啊，好，切方程马上就到，切线方程写出来，太简单了。x 减一 ，y 减零 ，c 减二，分母一，一二，这是切线方向，对吧？你看多简单呢，法平面。
法平面点发射，点发射，对吧 ？x 减一，前面第一个一乘一就不要写了。第二 ，y 减零 ，y 方向乘又乘一。第三 ，c 减二 ，c 减二，这个点不是二吗？第三个坐标二乘方向，第三个向分的坐标是二，好，等于零，也就是 x 加 y 加两 z 减五等于零，是吧？哎呀，简单极了啊！下面给你一个一般方程怎么办？一般方程就是没有给你参数那个形。刚才那个参数方程那个形式了，两个曲面的交怎么办？是吧？那有的同学说，那是不是我把这个方程改写成参数方程啊？那当然有点麻烦，对吧？显然咱们不希望这样。切线方向怎么求呢？要偏导数啊，要三个导数。现在不好弄啊，怎么办？现在你不是给我参数方程？可看作隐函数形式的参数方程，哎，不是给你两方程吗？两方程，那就是如果我们把某一个变量看成参数，好，比如说咱们把 x 看成参数，或者说把 yc 看成参数，那么好，我就可以解出 xc 的函数，或者说隐函数蕴含着 x 是 c 的函数 ，y 也是 c 的函数，对不对？那么 c 是不是 c 的函数？ c 当然是自己的函数了，不过 c 等于 c 了，那不就是个参数方程吗？不过是个隐参数方程，它隐藏在里边一个参数方程。那么求偏导数好求吧？或者说求导数能不能求呢？当然好求了，练法则，把这个两个方程是吧，看成隐参数方程。那么参数谁呢？你自己选吧，你喜欢谁就是谁。对吧？当然了，选的时候怎么样？看谁容易写。显然在这个地方选谁比较好呢？我不知道，有人如果能说出选谁好一点，他可能明白一点。他说 C， 干嘛选 C？ 哎，对了 ，X 是从这两个式子来看 ，X 跟 C 的关系比较简单 ，Y 跟 C 的关系也蛮简单的，对吧？那咱们就取 C 吧。但是是不是要解出来？不是。隐的函数，隐参数方程。好，下边选择c 为参数，其实不写也行。好，对 c 求导，请注意啊，这样一来，选择 c 做参数 ，x 是 c 的函数 ，y 也是 c 的函数。第一个式子，两 x 干嘛？两 x 平方求导数不两 x 吗？然后 x 是什么呀？对 c 求导数，符号函数为上法一撇，好加上两 z， 两 z 对 c 求导数当时两 z 了，那完了 ，c 平方求导数 ，c 的平方的导数两 z， 右端零。下面一样，两 y 对 c 求导数加上两 z， 也等于零。下面什么呀？下面当然就其实就已经可以说已经做出来了，已经做出来了。怎么样呢？在113这个点，在这个113这个点，好，那么把这个带进去好了，它是一带进去，好，就是 x 一撇，马上得到这个极是3嘛，好 ，x 等于负三，没错吧？好 ，y 一撇呢也等于负三。有，请注意，它是一，这个二约掉了，这个 c 是正三，一共就不是负三嘛，也是负三。那么好，有人就说，那你不是要 x 一撇 ，y 一撇，又 c 一撇呢 ？c 一撇嘛，不用说了 ，c 一撇等于一呀、啊，自己对自己说是不是一吗？那还说什么呢？好了，那行了。
那我们就得到 x 一撇 y 一撇就是一撇，有了啊。所以切线方程为 x 减一 y 减一 c 减三，分母上负三负三正一，不就完了吗？咱们用的什么方法？隐函数求导法，把它当作隐函数来看。你 x 和 y c 的隐函数是一种隐性的参数形式，当然也可以用全微分啊。我这儿也说了，也可以用全微分。怎么用全微分？我也说一下。别忘了，刚才我说过，切线方向还有一个表达式，用什么 ？dx、dy、dz 也行。所以我就来用全微分来做一下，或者求微分。第一个式子，两 x dx 加上两 z dz 等于零，两 y dy。加上两 z dz 等于零，没错啊。那么其实请注意，不管你给我哪个点，我现在这里边好像有三个，哎，你现在我们要求谁？请注意，我要求 dx dy dz 这个向量。那么好，那么你虽然只给了 dx dy dz，好像是三个未知量，只给我两个方程，请注意，我只需要什么？它们之间的比例关系就够了，没错吧？所以我只要 随便选择一下，比如说 dx 去或者 dz 去做 e，dy dz 不就有了吗？对吧？所以你可以选择一下。那么好，现在而且更容易了，现在怎么样？在一在这个点，在一一三。一三，你就得到二和二约掉了，得到 dx 是什么呀 ？dx 等于，如果是 c 是三移过去是负三，加上三倍的 dz 等于零 ，dy 呢也加上三倍的 dz 等于零，所以推出来。这个式子了 ，dx、dy、dz 等于谁？请注意 ，dx 等于负三倍的 dz 啊。那么如果 dz 是一的话 ，dx 不是负三吗？对吧 ？dy 也是负三倍的 dz。如果 dz 是一的话 ，dy 不是负三吗？不也一样得出来？或者是这样写更好一点，用这个方向 ，dx、dy、dz 是平行于这个方向的。这样可能更好一点，用这个这样写法，不要写等号，因为 dx dy dz 是非常小的量，对吧？所以咱们用这个等，用平行于这个方向啊，那么它就是切线方向了。曲面的切平面和法线啊，一个曲面，哎，现在不是求啊，不是求面，对吧？随便给你一个切面，怎么求切平面呢？在曲面 S 上。所有过 M 点的光滑曲线在 M0 点的切线，哎，你既然画出一条曲线来，曲线在 M0 就会有切线，对吧？所有的这样的切线，请注意，所有这样的切线所组成的平面称为 MS 在 M0 的切平面，哎，这个定义就比较玄了，对吧？它是由无穷条切线组成的。什么切线？你在这个曲面上随便画一条过这个点的光滑曲线，然后把切线做出来，这个曲线。那么当然你这画曲线可以画无穷多条啊，对吧？我的手是个曲面，你上面随便画一条曲线光滑的，过这个点，这条曲线就可以做出切线来，你再画一条又可以有个切线。所有的切线组成的平面叫做切平面。那么法线呢，和切平面垂直的直线叫法线，啊，这个第二个概念好理解，
你觉得这个概念你觉得合理吗？自然吗？你觉得合理不合理？或者说你有没有疑问？有没有疑问？他说你不是所有的切线吗？这些所有的切线能构成一个平面吗？它在一个平面上吗？那好多搞来搞这无穷多个线，它在一个平面上吗？组成了一个平面吗？按照我们的想法，应该说无穷多条不一定是构成一个平面呢。好，你看，下面我们就来讲这个问题。假设曲面的方程是 f(x, y) 是0等于0，这个点是 m 0，坐标是 x 0 y 0 c 0，是 S 上的一点，而过 M 0在曲面上的曲线，哎，不是画一条曲线出来吗？过这个点，曲线为 x 等于 xt y 等于 yt c 等于 ct。 好，那么曲线你既然是在 M 上面的，啊，在 S 上面的，请注意这条曲线是在曲面上的，那么这个曲线请注意它所有的坐标就应该满足这个曲面方程，所以带进去应该恒等于零了，因为曲线 x 等于 xt y 等于 yt c 等于 ct， 它在曲面上带进去当然恒等于零了，两边求偏导。有的同学说怎么会这个事实，好像不是练法则吗？对，咱们来看看两边求偏导数等于什么，啊，不是求偏导了，而是求导数，因为 xt yt ct 带进去以后变成了一个一元的函数，左边右边是零，两边求导数了。好，怎么求？ F 原来这儿是第一个变量谁？ X， X 现在换成谁了？ XT，哦，要对 X 要对 T 求导，加上练法则， F 对第二个变量求导，第二个变量现在换成谁了？换成 T 的函数了。F 对第三个变量求偏导 ，C 求偏导 ，C 也换成 t 的函数了，等于零，右边是零的，那不就是下边这个式子吗？写成内积，就是它。哦，那原来写成内积了，干嘛写成内积啊？什么叫内积？内积这个函数表成两个向量的内积等于零，说明什么？这两个向量怎么样？垂直，正交。好，那这个向量请注意就总是与 fx fy fc 垂直，这是个曲面， fx fy fc 是个什么？是个向量，向量，我现在这个笔就算一个向量， x 一撇 y 一撇 c 一撇什么玩意儿？就是刚才我画的那个切线的切向量，这个告诉我们什么？你这个切线不管你怎么画，画出来那个切向量永远和它是什么样？垂直的。这些切线当然永远在和这个向量垂直的平面上。好，图再来看一下，你看这不是个曲面吗？有个点，我随便画一条切线，在这个点上随便画一个曲线，随便的。这个切线现在有什么结论呢？刚去根据我们推论，切线是和一个向量垂直的，这个向量谁？大 fx 大 fy 大 f 等于 z， 就是刚才我们讲的什么梯度，不就梯度吗？梯度向量。好，现在我再画一个，再画一个，又画一条曲线，蓝色的，又来一个切向量，这俩切向量永远和这个垂直的。当然我只画了俩，我只画第三个怎么样？也和它垂直的，永远和它垂直。所以这些红色的这个和这个向量和这个梯度垂直的这些切线怎么样？在一个平面上，说明切平面的定义怎么样？合理，有道理。咱们数学里边不说没有根据的话，这就是数学。而且第二，我们顺便还得到一个非常重要的结论，切平面的法方向咱们有了，是谁啊？大 fx 大 f 大 y 大 fz 就是梯度。哎呀，顺便还得到这个结论，你看
不光说明了这个切平面合理性，还说明了切平面法方向怎么求，对吧？法方向怎么求，就这玩意儿，就是梯度。好了，下面我们就来看一看具体的题目了啊，方程了啊，也就是那当然法方向有了点发射方程马上写出来，法线方程用标准式也马上写出来啊。那么最后顺便说一点，因为我们将来给你的曲面方程啊，多数情况给什么呢？蛮多的，给成 C 等于 FXY， 不是给一般方程，一般方程是大 FXY C 等于零，我们比较多的给这种方程。那么它的法向量是谁呢？很简单，其实你只要把这个 C 怎么样移向移过来，那相当于就是小 F 减 Z 等于零了，那么这个大 F 就是小 F 减 Z 了。那么你求三个偏导数，第一个就是小 FX， 第二个就是小 FY， 第三个怎么样 ？C 对 C， 负 Z 对 C 求导数负一，就这个。请注意，这个呢最好能记住它，这个用的挺多的。当然，刚才那个 FX、FY、FZ 梯度也容易记啊，也容易。最后呢，还回忆一下，我们以前不是讲过全微分的几何意义，大家还记得吧？我们讲全微分的几何意义，我当时说了就是什么，就是一个平面去接近这个最接近这个曲面的一个平面，用这个平面去近似曲面。现在我们就知道了这个平面是谁啊，切平面。下面一个例题了啊，哎呀太容易了是吧，写出法方向法向量，咱们写出来 n 通常用小 n 等于多少，小 n 等于多少呢？刚才讲过对吧，容我先写一遍 c 对 x 的偏导数， c 对 y 的偏导数，第三个负一，因为你现在给我的是这种形式，是这样 C 等于 XY 的函数这种形式。好了，那就等于 C 对 X 的导数 2X， C 对 Y 的导数四分之一乘 2Y， 二分之一 Y 负一。好，在这个点，在负一负二正一这个点，这个 n 法向量就变成谁了？写出来 x 等于负一，那就是负二了， x 等于负二，那就是负一了，最后又是负一，负一对吧。其实这个法方向呢，三个负号有的时候可以用，把它用选个平行的二一一好了，好一点，多写个负号何必呢。好了，那就平面切平面方程，切平面点发射方程，点有了 x 减负一就是加一， y 减负二就是 y 加二， c 减去负正一， c 减一，前面点点发点发射二一一啊，二一一不要写了，一等于零，也就是 x 两 x 加 y 加 z， 这个是二，这个也是二，四减一三，发现x 减一减负一乘二正一， x 减负二 y 减负二 y 减二， z 减一，这是点方向二一一二一一。思考，如果曲面由参数方程给出，那又怎么办呢？我经常啊出点小小的思考啊，思考多数不难，多数不难，少数有点小难度啊。如果是参数方程怎么弄？你不是给曲面方程，不是一个曲面方程，不是像前面给的这个大 FXYZ 等于零，不是一个一般方程，给这个方程怎么？
如何求出其法相量？其实刚才我画的那个图啊，这张图蛮有用的，这就是法相量了。刚才我已经说过，所有这些切线的方向都是和它怎么样垂直的。要得到这个法相量，其实我是要有两个切线方向就够了。有两个切线方向，然后怎么办？做什么？我插成就行了。对，说得好，我插成就行了。那你想想看，我怎么去得到两个切线方向？一个俩怎么得到？